未满18的小鸡鸡请回避哦。翠花，考你个问题，说吧。如果这个世界只有2个人，一个叫我爱你，一个叫我不爱你，假如我不爱你死了，剩下一个叫什么？讨厌。说嘛。我爱你。傻逼，那个叫幸存者。医生，我不舒服。哪里不舒服？嗓子疼。大姨妈来了。小冷哥，怎么了，翠花？为什么观众都说你是逗逼？因为他们是二逼。那逗逼是什么意思嘛？动词还是名词？老板，来盒套套。不好意思，我们没有套套。老板，我20多岁了，不是小孩子。对不起，我们这没有套套。妈蛋，日用品店都没有套套。小冷哥，听说你和大方分手了？对啊。怎么回事啊？唉，别提了，还报了个夏令营，妈的，回来都黑成炭了。不对啊，我刚看见他了，不黑啊。你懂个屁！